林老哥，这可是陈员外的一片心意，你们家这条件都快饿死几口人了。陈员外可是说了，只要林月丫头肯点头，去给她做第13房美妾，这10顿粮食5贯钱全都是你们的。多谢陈员外，多谢陈员外，我们家月丫头能嫁过去，那是她几辈子修来的福分。爹，陈员外都已经60多岁了，他比您的年纪都大，你们为了这些粮食就要把我往火坑里推吗？月儿啊，你别怪娘狠心，大旱3年了，田里1粒粮食都打不出来。你看看你那几个弟弟妹妹，老八才2岁，饿得连哭都没力气了。你不嫁，难道要全家人跟着你一起活生生的饿死吗？我就是不嫁，大不了我进山去挖草根，去啃树皮，我就是死也不给那个快进棺材的老色鬼做妾。义女，这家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这门亲事我今天就做主应下了，你嫁也得嫁，不嫁也得绑着去。我不甘心，我绝不甘心就这样被卖掉。哎呀，死丫头，你要去哪儿？快拦住她！为什么生在这样的人家？难道我真的只有死路一条了吗？陌上人如玉，公子世无双。只可惜这个好看的公子是个傻子。傻子！你们再敢欺负人，我拿棍子打断你们的腿！滚！你傻呀？人家骂你，你就站着挨骂，你要骂回去啊！林月，你为什么哭啊？我想哭就哭，关你什么事？小傻子！哦。林月，做甚？爹给的，深深吃不完。谢谢你。这兔子肯定是肖猎户给他收拾好的，肖猎户可是出了名的护犊子。以后谁若是再敢伤我儿子一根汗毛，老子要他全家赔命！深深乖，不疼了，爹明儿去山上给你打老虎吃。肖家有钱，肖猎户又有本事，如果能让肖家出面，我岂不是能摆脱那个老色鬼了？小傻子，你不是最不喜欢人家叫你傻子吗？平时谁叫你傻子，你都要跟人吵架的。我刚才喊你小傻子，你怎么不气呢？因为你是林月啊。是我，怎么了？深深在啊，你又喊我做甚？我还想再吃一只兔腿。哦，你知道我刚才为什么哭吗？真是个不解风情的小傻子。那你不问问我吗？林月，我刚才问过了。是你问过了，我现在告诉你，因为我爹娘要把我嫁给镇上的一个老员外当小妾，我不愿意，我爹就打了我。痛不痛？很痛。跟傻子交流真是费劲，我得换个直白的说法。深深，以后我嫁给别人，你就再也见不到我了。你为什么要嫁人？爹娘要求的。深深，你想不想以后日日都能见着我，和我一起玩？想啊。那你回去跟你爹说，出10担粮食5贯钱，我能给你当媳妇儿。我回去跟爹说，出10担粮食5贯钱，出10担粮食5贯钱，我能给你当媳妇儿。林月能给我当媳妇儿？对，太好了，这小傻子还不算太笨。不过肖猎户可不傻，得下猛药。到时候你爹一定会问你，是你想要我当媳妇儿吗？你就点头说是。是。如果你爹问你，你喜欢我吗？你就说喜欢。喜欢谁？喜欢我啊。跟爹说喜欢我。是你喜欢我，林月，明白吗？哦。你去哪儿？我去找爹，要10担粮食5贯钱，换林月给我当媳妇儿。爹，兔子吃完了吗？要跟爹说，出10担粮食5贯钱，林月能给我当媳妇儿。这小傻子声音怎么这么大，真是臊死我了！哈哈哈，深深是想娶媳妇儿了吗？林月让我说的。你真是你爹的好大儿，我怎么就信了他是个聪明的傻子？那你想要林月当媳妇儿吗？想啊。算是想。哦，那你喜欢她吗？喜欢我。什么鬼？什么？是喜欢我啊，林月，明白吗？明白了。也是，我儿如此俊俏，不怪他会喜欢。我没喜欢，没有啊，这是个误会。小傻子，我要收回对你的夸夸。可是
我们不能给10担粮食。是啊，大旱之年，谁家能拿出10担粮食？他们也要活命。看来我是躲不过命里的这一劫了。月儿，粥给你留着，在灶上热着，你快些去吃。如果不是闹饥荒，你们还会愿意把我嫁给老色鬼吗？当然不愿。所以，我算是为了你们都能活着，能挨过这荒年，而搭上自己的一生吗？算。可是月儿在生死面前，其他的都不算大事。娘，不如我替大姐嫁。可人家瞧不上你啊！我不认命，可是谁能救我？比起那个老色鬼，我宁愿跟着萧深那个小傻子吃糠咽菜。林月，什么？药？不用，我好了。让爹买的，给你。你让你爹买的？我不要，拿回去吧。姐，萧家那个小傻子怎么还一直站在咱们家篱笆外？他要给你什么啊？你怎么没要？他还在。你别叫他小傻子，你自己有多聪明？明明你也叫他小傻子。我可以，别人不可以。拿来，快回你家去吧。小傻子，谢谢你。还有什么？没什么，你走吧。有缘无分，多说无益。大姐，你快起来！萧家上门提你的亲了。谁？村委的萧猎户带着他的傻萧深来咱们家，说是来给萧深提你的亲。9斤女儿红，9种干果，9道点心，9个同心结，9双新鞋，9段新布，9张金，9担粮食，9罐钱。还有老林家的，萧大爷可诚心的赠99级数啊！99级数？你们家可愿许这桩良缘？难怪昨天他说不能给10担粮食，是我误会了。萧大哥，我们之前收下了陈员外的聘礼，只是下聘，并未写婚书，把聘礼如数的还回去便可。放心，陈员外不会有什么不情愿的。我愿意帮忙一起将那些聘礼退去陈府。我听说了，你爹昨天下午就赶着驴车去镇上备齐了99之礼。你爹真的很爱你，张罗着娶我这事儿，你爹可能是将棺材本都拿出来了。其实根本不用给这么多。林月，你不用担心，我爹说我家有的是钱。你倒是知道我担心这个啊！你爹是打猎的一把好手，如今正值壮年，可是以后他也会老，以后就剩我和你，我们也要为我们以后的日子打算。我有个傻相公，可不相当于养着一个儿子吗？哦，小傻子，娘别哭了，萧家就在村尾，同个村的，老近了。我想回来，随时都能回来。月儿啊，娘对不住你，先前饿怕了，差点把你推火坑。这回萧家给的99级数聘礼，我和你爹商量好了，取出66之礼给你做陪嫁。6斤女儿红，6套新衣，6种干果，6个同心结，6张金，6罐钱，全在这儿了。谢谢爹娘，女儿定会过得好好的。哟，萧深，你又来找媳妇儿了？是啊，今天接媳妇儿回家。这小傻子还挺知道疼人。出了这道门，往后回来就叫回娘家了。虽说是利用了这小傻子，但往后我定好好待他。媳妇儿，我们回家。爹让我给你挑喜帕。咦，你今天的脸怎么这么红，跟猴子屁股似的？你说什么？我怎么会指望一个小傻子懂什么风花雪月？媳妇儿，你不睡觉吗？你不睡的话，那我要睡了。等一下，穿着外衣你不热吗？热。你干嘛？这小傻子难道还懂洞房的事？你还不困吗？深深，怎么了？我可以抱你一下吗？你抱吧。我可以亲你一下吗？可以啊，你亲吧。这么乖吗？小傻子，你记住了，以后你就是我一个人的小傻子，别的女子不能亲近你。知道了，都是媳妇儿的。深深，快起来了！怎么了？媳妇儿，天黑黑要睡觉的。快天亮了，今日我要给爹敬茶，你家茶叶放哪里你知道吗？去拿给我。知道。给你。等会儿我向爹敬茶完，就轮到你，你就照着我的做就行，晓得吗？儿媳妇儿敬爹爹茶。一个小红包，讨个吉利。起来吧。谢谢爹。儿媳妇儿敬爹爹茶。这傻子怎么连词都不带改的？相公，你要说儿子敬爹爹茶。哦，儿子敬爹爹茶。
好儿子，快起来。爹，红包呢？给。媳妇儿，给你。爹，这既是给你们的，你们就收着。那我就先替相公收着。都是媳妇儿的，深深也是媳妇儿的。爹，我去准备早饭。世子能有这般单纯快乐的日子，属下死也无憾了。林月，希望你能一直真心待她。爹，嫁妆我都收着，您放心，我嫁到萧家以后，这个家里就是多一个人护着她。媳妇儿，走啊，去河里洗衣裳。去吧，小心些。深深，你别往深处走啊！媳妇儿，快看，有鱼。深深！糟了，他力气太大，这样下去两人都要淹死。深深别怕，别乱动，我会拉着你的。你站着，站着！被你吓得忘了这一带的水没那么深。你要干嘛？你干什么？媳妇儿，你脸好红啊！还不是怪你！媳妇儿，我是不是生病了？怎么了？哪里不舒服？这里跳得好快。小傻子，你心跳快，证明你喜欢我。我喜欢媳妇儿。对啊，以后你只能对我一个人心跳这么快，记住了吗？记住了，只对媳妇儿心跳快。以前深深总是吃冷饭，现在有我，总算能让他吃口热乎的了。媳妇儿，我们快去河里洗衣服吧。啊，现在？大晚上的，明日再去洗啊。媳妇儿，我就想现在去，我们去洗衣服，好不好？深深为何想现在去洗衣服？可以沉在水里，跟媳妇儿嗡。好啊，你个小傻子，骨子里竟然是个色胚！爹，我和深深有话说。年轻真好。你个小傻子，以后不许在爹面前乱说话。媳妇儿不让我去水里洗衣服。小傻子，我告诉你，亲亲不是只有在水里才可以。不行，你得先答应我一件事儿。媳妇儿说，深深什么都答应。以后我们的事情不能跟爹说，也不能跟其他人说，知道吗？知道了，深深绝不说。媳妇儿，我们拉钩上吊100年不许变。好了，去熄烛火，上炕睡觉。原以为他是个傻子，什么都不懂，没想到男人在这种事上竟然能无师自通。媳妇儿，喝水。媳妇儿，吃点心，甜的。深深啊，你出去跟七弟八弟玩一会儿，娘跟你媳妇儿有话说。你先出去跟弟弟们玩一会儿吧。哦，这孩子倒是只听你的话，娘看出来了，你们已经圆房了，这是好事儿。你公爹正值壮年，你们早些有个孩儿，能有人护着，有依靠。等以后你公爹老了，你们的孩儿也长大了，同样能护着你们。来，再来。虽然是个傻的，但瞧着乖顺，听你的话，没什么花花肠子，也不会欺负你。月丫头，你过来一下。听闻你外祖父是教书先生，你由他教导过，识得字？回爹的话，识得一些。你可否帮我写几个字？家里既然备着笔墨纸砚，那公爹定然是识字的，难道是不方便留下他自己的笔记？爹要写什么？5月28，春花秋月。5月28，春花秋月，这像是某种暗号。公爹究竟是什么人？我进城一趟，傍晚回来。公爹身手极好，捕猎手段高超，家里不缺银钱。他身上的气势，还有那张奇怪的字条，他绝不只是个普通猎户。深深的傻，会不会也另有隐情？媳妇儿，媳妇儿，你看我找到了什么？什么好东西？花，好看，给媳妇儿。谢谢深深，真香。媳妇儿喜欢，深深以后每天都给媳妇儿摘。不管公爹是什么身份，不管深深以前是谁，他现在只是我的傻相公，只要我们安安稳稳的过日子就足够了。深深帮媳妇儿提，媳妇儿歇着。爹，您回来了。
去镇上顺道买了一些瓜果点心。点心？是这样吃点心？吃吧。珊珊，你在干什么呢？媳妇儿，来吃点心了。媳妇儿，榛子糕都给你。他不舍得吃，竟然把这一整盒全给我了。可我也不算太喜欢吃榛子糕啊。他呀，最喜欢榛子糕，他是想把他觉得最好吃的全都留给你。哎，真是娶了媳妇儿忘了爹呀！深深如今有好吃的榛子糕，只想着留给媳妇儿，不舍得分爹爹一点喽。深深给爹2个，留4个给媳妇儿。看来深深心里还是有爹的。呐，媳妇儿，你快些吃，不然爹吃完了又要跟你抢的。你吃，我喜欢看你吃。每个人的口味喜好各不相同，相公最喜欢榛子糕，而我最喜欢绿豆糕。外祖父教过我刺绣，我得买些好丝线，接点活计补贴家用，顺便查查公爹那张字条上的春花秋月到底是什么地方。大爷，您可知这镇上哪家铺子的糕点最出名？往前走2个路口，那家春花斋是100年老字号了。春花秋月，春花斋。哟，我当是谁呢？这不是咱们林家村那朵差点进了员外府享清福的娇花吗？怎么着，宁可推了我们员外爷的婚，也要嫁给这么个连话都说不利索的小傻子？林月，你这口味够独特呀！好狗不挡道，我已经嫁作人妇，与你们陈家再无半点瓜葛，让开！哼，想走？小娘们脾气还挺烈。既然你这么不识抬举，今儿个大爷我就替员外爷好好教教你规矩。一个傻子也能满足你，不如让大爷我不许欺负我媳妇儿！呸！你个傻子还敢坏老子的好事儿！老子今天连你一块儿揍！深深小心！深深，他怎么会有如此害人的怪力？他到底是谁？深深，快给我看看，怎么会这样？那可是活生生捏碎了人骨头啊！媳妇儿，我们为什么要跑啊？你不记得刚才的事了？你把那个坏人的手骨头给捏碎了。坏人要欺负媳妇儿，深深打跑坏人，深深保护媳妇儿。不管他这身怪力是怎么回事，在这个世上，只有他在拿命护着我。开门，小贱人，给老子滚出来！就是他，彪哥，就是那个小娘们的傻子男人捏断了我的手，哎呦，疼死我了！今天非把那傻子抽筋扒皮不可。里面的人听着，要么赔100两医药费，要么今天就把你这个小娼妇抓走抵债。深深，听好，不管外面发生什么，你都不许出来，就躲在这里，千万别出声。媳妇儿，听话！光天化日，是你们调戏良家妇女在先，你们敢破门，我就去县衙告你们私闯民宅，强抢民女。击鼓鸣冤，在这10里8乡，我们员外爷就是天！给我砸！把门踹开，男的打死，女的绑走！小申，你个傻子想干什么？不了！这傻子真敢劈人，快跑！媳妇儿，手疼。月儿，你是个好孩子，申儿没娶错人。爹，陈员外绝对不会善罢甘休，他们人多势众，深深今天还伤了他们的人。去睡吧，有爹在，陈家的事我会解决。爹都什么时候了，您还……陈家打手明天一定会举着火把冲进来，我们怎么可能挡得住？公爹，我嫁的这个小傻子和他这个深不可测的爹身上到底藏着什么要命的秘密？月丫头，大快人心啊！昨儿个半夜，陈员外家突发大火，半天都烧红了。大火？可不是，他家养的那些打手全被烧成了重伤。陈员外吓破了胆，天没亮，连夜套了马车跑了，连祖宅都不要了。人家在镇上盘根错节，在这样害人的力量面前，我若毫无价值，随时会被丢弃。我必须自己立起来，赚到钱，给自己和深深留条退路。哟，什么阿猫阿狗也来摆摊了？这穷酸样，卖的别是掺了沙子的泥块吧？大伙儿可别乱买，吃坏了肚子，这傻子一家赔不起。麦糕，我媳妇儿做的榛子糕，全镇第一好吃，不甜不要钱。真那么好吃吗？好吃，我媳妇儿最厉害。给我来2块。我也要半斤。哎呦，这小哥长得可真俊啊！那个人看深深的眼神怎么那么可怕？深深别喊了，咱们今天就卖到这儿，回家。
哟，生面孔啊，在这块地盘上赚得盆满钵满，怎么不懂得孝敬你虎爷？这位爷初来乍到，不懂规矩，这点小意思就当请几位喝茶了。打发叫花子呢，把钱袋全留下，再让你这俏相公给爷磕3个响头，今天这事儿就算完。你休想！敬酒不吃吃罚酒，兄弟们给我砸！我的高呀，不许踩我媳妇儿的高！哟，小傻子还敢吼老子！这绝对不是天生神力，这是一套杀人如麻的顶级武功。五阳侯府的碎骨手，他果然没死。媳妇儿，高坏了。不对劲，这绝对不是寻常看客，那是某种暗号。走，深深快走！媳妇儿，钱还没不要了，跑！是真正见过血的暗探。媳妇儿，他们坏，我去打。不能打，他们有刀会没命的。快走这边！哎呦！该死！爹，出事了！那个人盯着深深的眼神像见鬼一样。他穿着姜紫色的暗纹锦缎，左眼角有一道极淡的刀疤，腰间挂着一个黑底红线的香囊，上面绣着一个像狼又像鹰的奇怪图腾。他们还是找来了。月儿，听好，从今日起，绝不可带深儿踏出院门半步。媳妇儿，我想去镇上，我想吃糖葫芦，想去河边抓鱼。不许去！深深乖，外面有坏人，等爹把坏人打跑了，媳妇儿带你去买最好吃的糖葫芦，好不好？哦。这是什么东西？缝在里面。这等玉质，绝非普通农户能拥有的物件。珊珊，你过来！珊珊，娘给的，娘给的，媳妇儿，这是我娘给的，不能丢的。你娘？你娘是谁？她长什么样子？头疼，媳妇儿，我头好疼，我不知道。爹说，娘去了很远的地方。那锦衣客商绝不是普通暗探。他看到深深时的震惊，他们穷追不舍的杀意，全都是因为深深。公爹的武功，街头爱好，深深的擒拿手，还有这玉佩。我绞尽脑汁嫁的小傻子，根本不是猎户儿子。他是一个逃亡的贵人，一个随时会招来满门抄斩的夺命漩涡。
镇上那个腰间挂着同样图腾香囊的锦衣客商，根本不是什么寻常路人吧？那些地头蛇只是幌子，他们真正要找的是深深，对吗？月丫头，你太聪明了。有时聪明未必是件好事，但这世上知道的越少，对你来说越安全。爹，你这是什么意思？月儿，你是个好姑娘，当初是我私心太重，为了给申儿找个体贴的人照顾她，才顺水推舟，由着你那些小算计进了门。但这趟浑水太深，随时粉身碎骨，这些钱足够你下半辈子衣食无忧。你收拾几件贴身衣裳，今夜便离开吧，走得越远越好，隐姓埋名，再也不要回来。您当我是什么人？是，当初我是为了不被饿死，为了不给陈家那个老色批做妾，连哄带骗嫁给了深深。可自从我穿上那身红嫁衣给他敬了茶，他就是我林月明媒正娶的丈夫。他虽然心智如孩童，是个什么都不懂的小傻子，可他肯把最好吃的榛子糕全都留给我，遇到危险时也会本能的挡在我身前。我林月虽然是个穷乡僻壤的农家女，但也懂得什么叫夫妻恩义，想用一包金子打发我走，大难临头各自飞。别，你未免太看轻我了。媳妇儿，既然你心意已决，那便听好。申儿的仇家来自京城，来者皆是夺命的恶鬼。夺命的恶鬼又如何？就算是阎罗王亲自带着催命城来拿人，也得先问问我手里的柴刀答不答应。既然不走，就手脚麻利些，把这些沿着院墙根和前后窗户底下埋好，别碰刺。申儿的命，咱们一起守。活下去，无论如何也要带着我的小傻子活下去。来人了，进屋，把申儿看死。不管外面听到什么动静，绝不许出声。他们走路下盘极稳，完全没有普通商人的瑟缩。蓑衣下鼓起的是长刀，这些全都是沾过血的硬茬。媳妇儿不怕，深深会打跑坏人，保护你。开门！老东西，死绝了吗？开门！开门！心脏骤停，血液逆流，不能出声。磨蹭什么？做贼心虚不成？开门！军爷，不，客官息怒，老汉腿脚不利索，风雨又大，没听清。听村长说，你是这10里8乡打猎的一把好手。我们东家要收上好的虎骨和熊胆，你可有存货？哎呦，客官说笑了，这年头山里野兽都饿疯了，老汉哪有那等本事打大虫啊？只有些风干的野兔和狍子肉。公爹是顶尖高手，常年握刀的手茧如果被摸出来，顷刻间就是血肉横飞。
也是，就你这把老骨头，真遇上老虎也是送菜的份儿。是，客官说的是。这穷山恶水的老猎户家里，还能用得起苏好的料子？如果公爹动手，血腥味必然引来大部队，我们全家谁都活不成，绝不能让他拔刀。疼！杀千刀的傻子，老娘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才嫁给你这个讨债鬼。那可是老娘攒了大半年的鸡蛋钱，好不容易才从镇上筹回来的半尺苏绸，老娘自己都舍不得做个香囊，想留着过年回娘家撑撑场面。你这挨千刀的瘪犊子玩意儿，居然敢拿去擦你那些破烂木雕当抹布！媳妇儿别打，婶婶错了，媳妇儿疼。老天爷啊，我不活了！嫁给个傻子就算了，连块冲枕面的好料子都护不住啊！天杀的败家玩意儿，全毁了呀！哎呦，儿媳妇快别嚎了，快起来，让外人看了笑。原来是这穷疯了的泼妇省吃俭用买来炫耀的玩意儿，结果被傻子糟蹋。晦气，一家子什么东西！他们起疑了，今晚必须全杀。待在暗阁里，死也别出来！珊珊，快过来！媳妇儿，嘿，别怕，珊珊别怕，我在呢，我抱着你。爹在杀人，那些白日里耀武扬威的杀手，正一个个在暴雨中被割断喉咙。珊珊，你弄疼我了，你怎么了？这种气息，绝不是一个常年在山里疯跑的傻子能拥有的。别怕，有姑在。有姑在。姑，这是什么自称？这绝不是深深会说的话。媳妇儿，深深怕。刚才是幻听吗？出来吧。爹，别碰，剑上有剧毒。我不能倒下，爹倒下了，现在这个家只能靠我撑着。我要护住我的小傻子。爹，你挺住，我去烧水，我把箭头拔出来。这毒必须用镇上百草堂的独门解药才能清除，但我走不动了。昨晚杀的只是前锋，仇家的大部队恐怕已经在路上了。爹，你等着，我这就去镇上百草堂给你拿解药，哪怕偷哪怕抢，我也一定把药给你带回来。站住！去送死吗？镇上现在早就布下了天罗地网，你一个弱女子，连药铺门槛都碰不到，就会被剁成肉泥。那难道就看着您等死吗？我死不了，最里面那个黑药罐
里面是透骨草和剧毒的蛇床子，捣碎敷上，再用烈酒熬一碗汤药。这药解不了毒，只能强行封住心脉，把毒性逼死在左臂里。快呀！来，月儿，你可还记得之前我让你代写的那张字条5月28，春花秋月。对，那是我与旧物死士约定会师的最后期限，只要撑到那一天，这盘死局就能翻盘。爹，你干什么？月儿，听好，若5月28我未能回来，你就带着这个，带他去京城。怎么会这么烫？珊珊，小傻子，你醒醒，你别吓我！这温度怎么永远也浇不灭？不要！珊珊，我在这里，媳妇儿在这里，你睁开眼看看我。我是林月啊！他的潜意识仿佛正被拖入血腥可怖的地狱。如果这层屏障碎裂，小傻子，我的小傻子可能就再也回不来了。求求你，别丢下我！武阳豪。爹，那是强行激发潜能的猛药，药效一过，经脉尽毁，爹这是要孤注一掷。时辰到了，我要去镇上赴约。月儿，听好，现在立刻带申儿进山，去后山最深的林子里躲着，整整1天之内绝不能出来。你一定要活着回来。小山，媳妇儿，深深疼。媳妇儿，深深乖，我带你去捉迷藏。那绝不是山林的草鞋印，那鞋底带有极其规律森严的防滑纹路，是京城军中精锐才会使用的官靴印记。他们竟然已经提前搜山，抄了我们的生路。月儿，这2只山鸡你拿去炖蘑菇给深深吃，我去镇上卖猎物，晚些回来。爹放心去吧，我等会儿就带深深去采蘑菇。爹这几天神神秘秘的，肯定不只是去卖猎物。深深，别乱跑，跟着我。只能采我指给你的蘑菇，有毒的可不能吃。好，都听媳妇儿的。媳妇儿小心！珊珊，珊珊，珊珊，你醒醒！珊珊，救命啊！来人啊！救命！小小哥这是伤了脑袋，只能等他自己醒来。大夫，求您想想办法。幸好我今日来了。爹，项目到底怎么了？是不是我害了他？不怪你，有神医在，深深没有大碍。
相公，你醒了。神医说你现在只能吃流食，等你好了，我再给你做好吃的。相公，你是何人？相公，不认识我了。原来他不是傻子，他是世子。我的傻子相公再也回不来了。槐树，这是您混沌时娶的娘子，您放心，我会处理。我来吧。姑娘就在此等着，银钱我让槐树留下，待我回京忙完自会回来，亲自给姑娘一个交代。相公，你不记得我了吗？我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姑娘，抱歉，你且先再等一等我。珊珊，此去万望保重。姑娘也是。世子爷和小村姑的爱情，那是画本里才有，我知他不会再回来了。我儿怎的这般命苦啊？这孩子来的真不是时候，你以后可怎么嫁人啊？娘，别哭了，这是他留给我最有意义的礼物。你这丫头就是死心眼儿，有了孩子，我反而开朗许多，就当是老天爷对我的补偿吧。哎，那不是萧家那小媳妇吗？听说萧深其实是大官，把她给休了。可不是嘛，看她现在还怀着孕，真是造孽啊！各位婶子，萧深乃京城贵人，此前受伤伤了头脑才变得痴傻，他现在回京处理事情了，等忙完就会回来接我们母子。原来是这样啊，那格色好，能拖一日是一日，等我的孩子长大，就不怕这些风言风语了。这位夫人赶路口渴，能否讨口水喝？大姐稍等。多谢夫人，我看夫人身怀6甲，不如我替夫人诊个脉，就当是这碗水的谢礼了。这好吧。夫人脉象平稳，这一胎会是个小公子。公子也好，姑娘也罢，只要像他爹就好。怎么不见孩子的爹？我不曾见过他。死了。他死了？在我心里，我就当他死了，这样我才会一点都不怨我的小傻子。夫人也是个可怜人。谁说不是呢？萧娘子，这都快年关了，你家相公今年会回来吗？他死了。你这又是何苦？连我也要骗吗？我说他死了，是因为他走了，他不要我了。其实没关系，我也不想要他了。我要把小傻子放在心里，但是我要把那个世子爷忘得干干净净。我要回京城去过年了，等过完年，我会再来这附近行医。到你生产时，我定陪在你身边。如此的话，多谢了。不好了，不好了！大冷天的，孩子胎位不正，脚先出来，这根本生不出来啊！老天爷呀，我女儿命怎么这么苦？来不及了，你快说，是保大人还是保小孩？再晚2个都没了。娘，你过来，娘，保孩子，一定要保孩子。不行，月儿你不能死。床底下的青砖下面，我埋了钱，以后孩子就托付给您了。那是我第一次见他，一眼惊艳，一眼入了心。他近来如何？胎相可稳？胎相无碍，只是什么？他说孩子的爹死了。他真这么说？他还说是你不要他了，没关系，其实他也不想要你了。你心跳这么快，证明你喜欢我。记住了，你只能为我一个人心跳快，知道吗？他不要我了，因为我背弃了诺言，他便真的不打算要我了。备马，立刻备马！世子，外面百年难遇的暴雪，此时出京极度危险。我管不了那么多，
去把你的医药箱带上，跟我走。没气了，准备后事吧。我的月儿啊！滚开！媳妇儿，媳妇儿，你醒醒！我回来了，珊珊回来了。你听听，我的心跳只为你跳，你不能死，我不许你死！我感觉耳畔嗡嗡的，人也迷迷糊糊的，我好像听到了那个熟悉的声音，他喊我媳妇儿。珊珊，在呢，媳妇儿，我在，有柳依依在，你不会有事的。对吧，月月？都怪我，只要能让你消气，只要能让你从混沌里清醒过来，就算你再恨我，再怨我，我都陪着你。娘，哎呦，月儿，你总算醒了。我没死，那是梦吗？别愣着了，瞧你这一脸的伤心样，素日里我还真信了你不在乎，女婿可是寸步不离的守了你2日2夜，眼睛熬得通红，我今儿实在看不过去，硬把他赶去歇息了。我睡了2日。柳玉依说你伤了元气，用药让你沉睡恢复，期间女婿怕你撑不住，都是他一口一口给你喂的鸡汤。娘，给我看看孩子，大胖小子，神似他爹。定是饿了，我抱他去给奶娘。哪儿来的奶娘？从京城带回来的，人家金贵门第，给孩子挑的奶娘都是精挑细选的。是啊，她是世子，是金贵门第，而我只是个农家女。还生着气？我没有生气，我只是想明白了。想明白了什么？公子金贵与我实不相配，我什么都不要，但求一纸和离书，孩子能够留给我。我知你根本不记得我了，但你问一下怀叔，痴傻时的你与我也算夫妻和睦，这孩子是我拼了命才生下来的，反正你是世子，日后京中多的是名门闺秀能给你生孩子，你就把他留给我可好？所以林月，你是打算去父留子？你费尽心思说了这么多，就是为了告诉我，你只要儿子不要我吗？你本来就不记得我了，强留在一个不爱我的人身边，我宁……谁说我不记得了？我确实没有在初醒时立刻想起全部，但是在我离开这段时间里，我莫名的日日思你想你，夜里一闭上眼，全是你伤心抹泪的模样。萧深这个傻子喜欢你是真心，即使真心喜欢，又怎会因为失忆就不再想着你？那份喜欢早就刻进骨界里了。可是你当时在山洞里说，你说你叫萧深，问我是谁，你那眼神那么冷。对不起，对不起。初醒时，我脑子里全是追杀和阴谋，实在没缓过神来。出事前，我也只是个半大的少年，再清醒过来，身边竟多了一个你。我父亲在外养了10几个外室，把我母亲活活气死。我就是被那些野心勃勃的外室之子害得变傻。我当初不带你走，是因为京城危机四伏，我怎么忍心让你去涉险？真的，你没骗我。我有何可骗你的？连柳依依都是我特意去求来的，她曾是我母亲的好友，我信得过她，才让她替我守着你。我哪知道他是你安排的，我还到处跟人说你死了。是啊，我听闻我已经死了，若我再不赶回来，我的媳妇儿怕是连坟头都给我立好了吧？谁让你走的那么决绝？那你京中的事情都处理好了？全都收拾妥妥了，陛下还赐了我5品户部京中，我把那些魑魅魍魉都清理干净，才敢回来接你。既已许了你，此生便只为你一人心跳快。你别只惦记着痴傻时的我，也看一看此时的我，好吗？
只是好事，可这心里还是舍不得呀。走吧，走吧。岳父岳母放心，我把那几箱银子都留在屋里了。待回京安顿好一切，时机成熟，我会派人过来，把你们全都接去京城享福。不用不用，我们在这村里生活了大半辈子，已经习惯了。只要你们小两口好好的就行。别，娘，弟弟妹妹，你们都要保重。若是不想去京城，就在家好好的；若是想我了，就按我们留下的地址去京城寻我。日后我也会常常给你们写信的。外面风大，上车吧。殿下，您在天之灵看到了吗？世子真的长大了，他平定了侯府的乱局，拿回了属于他的一切，并且有了自己想要用一生去守护的姑娘。怀平，替我护好她。我曾是一个卑贱的乞儿，是您赐我名姓，我赤足足轻重，唯独护着世子这件事，我没有让您输。这段山野隐居的日子，如同一场惊心动魄的大梦。如今梦醒了，世子也迎来了他的新生。别哭了，眼睛都哭肿了。回头儿子醒了，该笑话你了。他才多大，哪懂什么笑话不笑话的？纵然不舍家人，纵然前路还有未知的京城风雨，但我却已经如愿以偿，同所爱之人携手余生，足矣。哟，听闻世子妃是乡野长大，这侯府的点茶礼仪，怕是不曾学过吧？礼仪在心，不在出身。我虽生于农家，却知敬人之道。我的妻子无需诸位评判，再敢多言，即刻逐客。今日让你受委屈了，我不怕，只怕给你招来非议。你是我明媒正娶的妻，何来拖累？世子，京中散布世子妃谣言的人，已查明是当年庶弟旧部余孽，一再扰乱侯府人心，彻查，敢动我的人，绝不轻饶。我与你一同面对。属下秦风奉玄主遗命，率旧部投奔世子。有诸位相助，侯府可安。世子妃出身卑贱，难服重任，恐成世子软肋。怎么独自在这里发呆？我是不是真的配不上你，成了你的负担？饥荒之年，你不嫌我痴傻，拼尽全力护我。如今我身居高位，怎会嫌你出身？你是林月，是我刻入骨血的爱人。世子妃乃我此生唯一挚爱，谁敢不敬，家法处置。世子妃，您身份尊贵，怎能做这些粗活？我本就是农家女，这些不算什么。多谢世子妃。哎呀，手滑了，世子妃莫怪。姐姐既来做客，便守侯府规矩。若再故意无礼，我只能请世子做主。世子妃聪慧坚韧，深得人心，世子没选错人。果然是庶弟余孽，妄图趁夜刺杀，颠覆侯府。属下已布下天罗地网，只等他们现身。我在乡野学过辨识草料，可制迷药防身，或许能助一臂之力。太危险，我不许你涉险。夫妻本当共担风雨，我不能一直躲在你背后。迷药粉！幸好你没事。小臣，我定要你血债血偿！拖下去，严加看管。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武阳侯世子萧申忠君爱国，平定内乱；世子妃林月聪慧果胆，助夫平叛，贤良淑德，特赐黄金百两，锦缎千匹，加封林月为正一品诰命夫人。臣领旨，谢皇上隆恩。属下参见世子妃，世子妃贤德，我等心服口服。恭贺世子，世子妃！我从未想过能有今日。这是你应得的。从乡野竹林到京城侯府，我们历经万千苦难，终于守得云开见月明。过往饥荒、追杀、分离皆成过往，往后余生有你有孩儿，便是人间最好时光。